机共生，共造未来。心存好奇，动手学习。人人都有平等向学的机会，以及根据事实来论理和行动的良善社会。主动学习，积极思考。未来的学习会是一个无边际的终身永续学习。在快乐学习中 ，think different， 并成为一个 different person。学习无所不在，让学生超越时空，自主探索。学习如何学习，让终身学习的好习惯，使你成为创造知识的高手。永远不要停止探索，让创新的行动跟理念带你走向未来。